今天是带悠悠去宠物医院体检的日子，但是我们比原计划体检的时间要提前了半个月，因为昨天开始他那个呼吸我感觉不是很顺畅。然后我们带上病历本，就是过往体检的一些记录。天真的还不知道要发生什么，是不是？我真的是服了，一说要来医院，一路上半小时，那鼻子就通了啊。鼻子也不通了，头也不疼了，腿也不酸了，是不是？哪都好了，那还去不去呢？来，带着姨们一起去体检。你好，李悠然约了，坐在这里等一等。出门前好了，我都笑死了，每次都是这样。听一下，乖。还好，肺部没有10多音，是不？呼吸没什么问题。那就抽个血看一下，好吗？没事，妈妈在这里呢，妈妈在这里呢。哦哟，宝宝乖，宝宝不动啊，不动，不能动啊。进来，和偏进来。好了，哎呀，好不动啊，躺好。我带了一个他自己的这个推子，你试一下。一点点就行了。好嘞。问题是粪便不软。